我钥匙不见了，掉了。你们两个怎么了？我一定要惩罚一下这个阴险狡诈的老师，包都给你呗，你的也给他。我的就不用了，他又没坑我。过来。 嗯，就是这俩，走。王先生，你认真的吗？不知道，就算加上这样的笔记，依旧说不出假话。你笑起来更傻。嗯，你多帅。